大家好，我是李旭东，网名席尔登，来自四川成都的一个木匠，目前是成都笨木匠文化传播有限公司的生产部负责人。然后今天我们一起来制作一把刷子，这是我第二次录。我第一次录的时候我讲了非常多，在这个开篇的这个环节，然后从大的环境，然后到工具，到杂七杂八的，我讲了很多。我自己观看这个感受就是太啰嗦了，所以我觉得我们还是边看边学习吧。然后，我会尽量把这个中间的过程都展示清楚。好，然后我们就一起制作一把刷子吧。客人请坐。您今天想要剪个什么样的发型呢？平头是吧？但是我觉得您这个头型可能平头不太好看啊，圆头吧，给您剪个圆头。然后我看您这头发有点分叉，有点干，做个烫一下怎么样？烫一下看起来要柔顺一些啊。不需要是吗？那要不办个会员，下一次来剪，您还可以享受一下按摩，享受一些优惠，也不需要。来吧，那我们开剪吧。剪得不太好哈。哎，我不是第一天上班，我是我们这个店的总监，对，发型总监啊。什么要找我们老板？不要吧，我觉得这个发型剪得挺不错的，还没剪完呢，最后看成果哈。可以了。煮豆燃豆萁，豆在釜中泣。来，把这个多余的刷掉。